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下皇后山村嘅二至三人单位设计案例，单位做间两房嘅设计，客厅入门口做上床下柜嘅儿童房，下床就做衣柜同埋书台，旁边就做鞋柜，客厅中间就做餐厅嘅区域，旁边做一个餐边柜，用玻璃门间主人房，就唔会遮挡到客厅嘅光线啦。最后电视机用挂墙方式节省空间。